这是谁？这是新来的实习生吗？还是委托人呢？他穿得很非常职业。刘律师好。我们直接先去会议室等待吧。好的。是新来的实习生吗？在下。不是，我马上是不是要被淘汰？救命！新来人吗？完了，完了。才实习几天啊，就会赶我们走吗？不要吧！是不是要开始了？我感觉好像是，他们应该要去见实习生。那发生什么事？要新的实习生，新的，对，就新人要加入。哈哈哈哈哈！这边加四个月岗，好的，这两个对。有的是新来的实习生在二号会议室等待。好的，我知道了。啊，真的是新来的。揭晓。村里来新人了啊！这才几天啊，来踢馆的了。卷起来，卷起来！我感觉他应该很厉害，看起来着装非常职场，但是脸上又感觉又不脱青涩，不明觉厉，就不知道他是什么背景，但觉得很厉害。你好，老师们好，各位律师们好。那我把我的简历给四位律师。好，谢谢。都给我吧。好，谢谢。谢谢。哇，压力好大啊！哇，这个压迫感。四对一。我们先看一下简历的时候，你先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好吗？好的，没问题。所以律师好，我的名字叫做王野宇，我来自新疆喀什，我本科毕业于华东政法大学，在校期间有担任过辩论队以及模拟法庭的成员，我硕士毕业于康奈尔大学。哇，好强啊！不愿思系。我的主修课程有公司法、兼并与收购、私募基金等等课程，并且这些课程我都取得了 honor 的成绩。至于工作经历方面，我来到康奈尔之前有工作经验，其中我想主要谈一下在通商律师事务所的经验。他在红圈所工作过数月，实习就去了红圈所。在这里我接触到了广泛的项目，有并购，有 PEVC， 有银行金融。天哪，好强啊。那其中我日常做的最多的其实是与银行金融相关的，我们为一家 A 加 H 的上市银行审查他们披露在 A 股上面的相关公告。此外我也已经通过了法考。以上就是我一个比较简单的介绍。干净利落，他有一种镇定。对，他不像一个第一次来的那种有一点慌张或者手足无措，他没有。
他瞄的好僵硬。如果是我走过去，我也会瞄一下，甚至偷听一下，放慢脚步。看到什么？看到什么？感觉挺牛的感觉，看起来。看起来。大家都觉得看起来就觉得牛。他们在面试吗？在哪里？我觉得第一点首先是要理解，其实律师他是一个咨询及服务行业，那么在这个时候要对客户有相应的一些咨询意识及服务意识，我们是要去帮客户解决问题的，不能只是说把客户的一些可能法律障碍提出来，但是就不管不顾，然后不给他提出相应的解决方案。那么第二点就是严谨以及细致，因为法律它本身就是一个非常细致的东西，那么如果我们不怀着一颗严谨的心对待我们的工作，我们工作上会时常出差错。你对于加入今天的这种实习，未来的业务发展方向具体有所考量吗？还是说希望坚持在自己喜欢的业务领域？还是说总体来说，我个人其实还是比较想做非诉讼业务相关的。那么具体在细分来说的话，我非常想做投融资并购，因为我在我通商的工作经历中，有帮合伙人去整理一些，比如说像等等这样的一些大企业，他们整个融资的计划。虽然说整理的非常长也非常累，可能具体需要了解到你。我觉得还可以啊。比较知道自己，明确的知道自己要什么，然后成熟度相对就是还是可以的，包括他的语言表达能力，然后组织能力，对，比较明确的知道自己的定位和现在自己的状态，然后也知道自己要什么。他的整个职业成熟度肯定是拉起他在校的应届生一大截。对对对对对对对，高兴了。我们的最终的评定结果呢，是让你作为踢馆实习生加入到我们的整齐实习生培养计划当中来。哇哦，踢馆实习生这个 title， 如果他成功晋级，他就会把别人踢掉，就名额保证八个人是不变。对啊，我会告诉你的规则，你将和其他的实习生一起参与我们第三个课题的考察。好残酷啊。如果第三个课题你踢馆成功了，那么你将进入到我们整体的最终两个 offer 的争夺。我们本次是采取 KPI 的考核制度，那么每一个不同难度的课题将会对应不同分值的 KPI， 最终你必须要达到100分以上，你才有资格去竞争最终的 offer。 如果说你都没有达到100分，你就没有这个资格去竞争，达到100分之后你才有可能择优录取。但如果你本次踢馆失败，那么你就一轮游了。好的。好狠啊。他首先要比是八个人强，其次还要在后发的情况之下用同样的标准来予以要求。好可怕呀。这个第四天就来，这个是不是有一点过于刺激？但还确实只能早来，因为如果晚来的话他就来不及拼那个 KPI 了，落下的这种环节就会更多。全体二号会议室集合。完了。好可怕呀。这种我笑着说这种话，我也怕这种刘律哈，我还挺喜欢刘律的这个。哎，他留下来了，他也留下来了。来了。找个空位坐吧。朋友们，随便坐。那我坐你旁边。好的。我们来了一位新的实习生，王毅言语。你自我介绍一下。好的哈
Hello， 大家好，我叫王言语，然后大家可以平时就叫我言语，就是通千言万语的这个言语两字，然后方便大家记。然后另外我来自新疆喀什，然后我平时的话比较喜欢听 hip hop 的音乐还有舞蹈，所以希望在接下来的时间可以跟大家共同进步，然后如果有什么不懂的地方也希望大家多多指教。增加踢馆实习生呢，也是基于我们之前的课题考核之后，我们理解部分原有实习生可能离我们的转正标准还是有一些差距。这么直白的说，背心一麻，所以我们增加了踢馆实习生，吸收了一些新鲜血液，他将直接和大家一起参与第三个课题的考核。如果他在这个考核当中踢馆成功，他将替代你们中间的一位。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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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残忍。有压力才能够成长吗？也就是说，有人会提前结束实习。OK。手心出汗了。有一种山雨欲来风满楼的感觉。我们还是先请林老师帮我们介绍一下，就刚刚的这份简历，还有他的整个学业的背景，在您的专业角度来看，这是一个什么量级的实习生？什么量级？踢馆选手，对，实力如何？就首先，我是觉得，其实我跟几个代教律师很强烈的一个感受，就是这女孩子目标感特别特别强烈。因为从他整个的教育背景、教育履历啊，根红苗正，五院四系，华政，我师妹。怪不得如此优秀呢。然后其实他的目标感就是我未来就要进入红圈所，但进入红圈所需要有一个涉外的这个留学背景，他去了康奈尔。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也没有放弃这个社会实践，不停地选取红圈所去进行这个实习的这个历程，去给自己增加一个积淀。我觉得这女孩子很有想法，目标感很强。另外，这个孩子给我一个印象，其实她承压能力我觉得挺强的，因为面试当场就给她公布了规则，但我看她整个面部状态，面如止水，对对对对对。然后进入新的环境很落落大方，然后跟大家交流，然后我觉得老人对她有一种相互打量一下，踢馆的人来了，但是他还是是的，所以我对他印象还是很不错的。太好了，而且他刚有一个小细节，你要发现他的肢体语言，他的手的动作一直是在这里，就是因为心里比较淡定的人，他的肢体不会像我这样这么多，他就心里是很有数的，他才会身体语言。你不淡定吗？我就不淡定，我手势就特多。你看他刚刚特稳定，然后但是……所以你说的是张雅琪吗？她一开始说话的时候就有点像主持人，主持人都习惯性的。不是主持人都像我这样，心理素质就不行的。说到那种自信特点，他还有一个细节让我觉得很意外，跟其他八位也不一样，就是一个简短的自我介绍，你要选择哪几个点做第一时间的沟通？其他八位刚见面的时候说自我介绍，一般常见的模式是，我是北大。本科硕士，他都没有。他说我喜欢 hip hop， 然后我平时喜欢听音乐。就简单意思就是说，不要问我从哪里来，这些不重要，看我接下来做什么事。这是对自己的内在的，跟这些头衔或者标签剥离的一种下意识的反应。而且我也发现了一个细节，就是当时他在面试的时候，有一个代教律师问他之前工作的经历，让他给他介绍一下的时候，我感觉他眼神特别坚定，就一直看着那个代教律师。他应该是对自己的以前的实习经历特别的了解，而且其实他说话的逻辑也十分的准确，就是非常有条理的，而且特别简洁。我就觉得他是一个很自信，然后也不卑不亢，然后也有底气的一个人，干净利落。对，我对他的印象也特别的好。言语同学到底是呈现出来的表象优秀，还是真的实力惊人？接下来进案子进 case 就马上能一目了然了。让我们来看下一段 VCR。我们来宣布第三个课题。第三个课题呢是见委托人，我们会有四位委托人，对应四个不同的案件。你们需要向他们了解他们的诉求，并提出你们的解决方案。那我们先来看这四个案例是什么。第一个案例是一个火箭公司的业绩对赌案件。火箭公司 Rocket Speed，
这不言语擅长的吗？哎，投融资相关，对，而且又有谈判的环节，他有辩论的经历。这个案件会需要跟对方谈判。那么作为投资人方的律师是另外一家顶级红圈所的资深律师。哇，实习生 PK 资深律师，对，业界大佬。这是我们的第一个案件。第二个案件，主播解约案。这个案件的委托人是主播依依，因账号归属、解约费等问题，双方产生了纠纷。好现实啊，天哪。哎，不，雅琪做过，他是主播。对。第三个案子，房屋跳单案。第四个案子，工地劳动报酬纠纷案。现在的考核规则是，你们九个人将会被分为四组，对应着四个案件，然后在我们四位代教律师的带领下，分别与四个委托人进行直面沟通。但是我们会根据这四个不同案件的难度，设置不同的 KPI 的值。哦，就你做越难，你可能获到的收益越高。嗯。哦。接下来我会给大家看一个表格。哦，最难的只有两个人。你们想做哪个案子，你们就可以把名字填在这上面。当然考虑到你们的人数啊，这边三个的只要有一个满了，那么其他的就会平均分成两个。在每个案件项下，最多只有一位同学会获得 KPI 值。既是合作方又是竞争方。这个还挺头疼的，又得合作，你又想跟他一组好好打，但你又要跟他比输赢。这能看出一个人的团队合作的时候的处理方式了。我还要特别提示的是，因为我们有踢馆环节，所以如果王一言宇同学获得了他那组的 KPI 值，那么三位导师加上我会结合大家在前端的三个项目当中的表现决定谁走。当然王同学如果没有获胜就踢馆失败了。好，就对他来说他一定选成功。对，他这一方如果没有赢就踢馆失败的。作为踢馆选手，你有优先选择权，你可以第一个选择，剩下的同学将会从我手中的信封里去抽取你们选择的顺序。但是呢，这个难度确实大，对面是红圈所资深律师，可不是实习生。原来就是乱序。抽。会选最难的吗？我感觉他会，因为他擅长那个案件。对，而且那个分数大，而且他晚来他一定要 KPI 值高，他后发呀，25分。对，哇，这么快想好了？想好了，赌把大的吧。他肯定选那个最难的。对，25，肯定只冲最难的。你看看，哇，是赌把大的吧？他如果能搭一个很厉害的队友，那么这个案子能赢的概率会变大，但是他自己本人输的概率又会变大。行吧，来下一位，按顺序写吧。
杨威不会直接冲了这个最难的吧？不会不会，别吧，他不会的，他会选一个稳的。我你在这么重要的前提假设期间阶段把一个基础事实进行了改变，然后得出了已经一个自己假定的一个结论，我觉得没有必要听下去吧，是吧？可以啊，可以，你再回去重新调整吧。吐了什么？他选择谁啊？乔丹爱，还是要稳一点。好的，下一位。老师，我想问一下，就是，可不可以再介绍一下实习生？哦哇，聪明。现在只知道他喜欢 hip hop。就他要知己知彼嘛。就是我现在除了对，就是只知道他的名字和他的爱好之外，对他别的不是很了解。你要不自己介绍？好的好的，不好意思，刚刚漏了这个环节。我本科毕业于华东政法大学，硕士毕业于康奈尔大学。雨桐在想要不要选他，他在根据他的那个哦对哦学习的经历来判断他要怎么选。然后，对，然后我两段教育经历中间有在某两家律所正式工作过，不过各位不要有压力，就是我相信你们也有非常多的实习经历，所以对哦，然后我可以直接告诉你们，我之前的工作经历都是跟飞速相关的，对，这个出来也很给人压力。雨桐也是比较危险的是吧？危险，也是零分。第二位谁啊？哦，我知道，介绍完了。他选了第二个。第三位，好，你上来选。第四位准备好，完了，现在就是要可能要考虑到对手的问题，就是跟谁比。这是张雅琪，他应该是选了一个他擅长的主播的那个案件。对，你是第五位，你选哪一个？我想我有个环境。第五位明浩，小明哥，胡明浩会选谁？你们觉得胡明浩会选跟他一组投融资吗？就挑战他是吗？25%，我说什么来着？哇，好强啊！胡明浩有实习经历吗？他没有实习经历，但他的学历打得非常扎实。哇，鸡皮疙瘩都起来了。